然后呢，UP 来打火球术。说实话，UP 打火球术，我觉得 UP 是很有机会的，希望很大，希望很大啊。那时候没有98队队，欢迎喜欢看坦克的贝塔，贝塔好，舒克哪里了？舒克在哪里？贝塔。金州勇士对标啊，金大乔啊，这次啊，刘德华整容后和红中有点神似啊，吴彦祖长得跟我有点像。东北这边因为打三国战记抢一个杆儿，都拉出去单挑啊！欢迎小少，晚上好！感谢万哥的战榜，谢谢万哥。原来是科比的粉丝啊，科比啊。说实话，我对科比怎么说呢？看得少吧，可能是看得少吧。但是我觉得科比打那个球，我好多年没看球了，就是凭早年间的印象啊。后来他那球风变不变，我不知道。感觉就是跟乔丹还是风格很大，很差距很大的两种风格。只能说科比风格就是比较痞啊，比较痞，比较功利化。对，比较毒啊，对，你可以说它毒啊。完了，火球术现在还有最后一个币了，在头条我早就是了，兄弟。哦吼！好久没看九八费，我好久也没播九八费了，兄弟啊。名字改一下啊，二 P 是灯神。这一战会不会是火球术今天晚上最后一次露面了？他的八神很被动了，对面是三个人，三管血，他这里只剩最后一管血了。看来还是 up 的了，刘和顺啊。打完这场比赛，打完这个，如果说火球术下去的话，那就是战争村的一个，对吧？战队的一个内部战斗了，是吧？就他们自己内部的一个比赛了。麦迪巅峰无人挡，麦迪啊！现在还有人记得麦迪吗？
欢迎台州市陆轩像素，晚上好。这里我靠，刚才爆气的时间被对方啊连到了，出墙反了。好，秦振泽将蒋成龙，邓神现在没有气啊，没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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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恭喜邓神拿下了火球术。